又一单，冷气开了，哦哦声，到底是什么问题呢？走，带你们继续看。来，你们看，就是这架冷气啦，师傅讲开了，很大声，到底是什么声音呢？现在我开给你们看。哇，你们听到吗？这个声音我听了我都怕，所以呢，建议你们马上把它关掉。现在这个冷气我已经拆出来了，就是这个声音啦。这个 blower 已经摩擦到这个 body 了，所以才会有这样大声的巨响。就是这个 blower 已经摩擦到 body 了，你看吗？已经磨成粉了。来，现在这个 fan motor 我已经拆出来了，就是这个 fan motor rubber。它已经变形了，所以呢才会导致这个 fan motor 安装的时候它下垂。当它下垂的时候 ，blower 走的时候就会摩擦到机身了。所以今天这一单只需要换这个 fan motor rubber 而已啦。这个是旧的 fan motor rubber， 这个是新的 fan motor rubber。现在我们就把这个新的 fan motor rubber 安装上去，给你们看看换好了的效果是怎样。基本上这个 blower 跟这个机身是有一定的距离啦，所以它再怎样转动都好呢，就不会摩擦到这个机身啦。开机给你们看看效果怎样？很安静对吗？这样就换对东西了。所以今天这单冷气哦哦声，基本上就是它的 fan motor rubber 坏而已，根本不需要换冷气。如果你们的冷气也是有同样的问题，call 你们的冷气佬，叫他帮你 check in。如果他不得空，call 我帮你 set。